给我们讲故事好吗？你们要听什么故事呢？神奇古怪的故事。神奇古怪的故事啊，三天三夜都讲不完呢。要，我们要听，我们要听，我们要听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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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们要仔细听啊。我还得出去干活去。爸爸，外面很冷，秋秋呢，让我留在家里吧。不行，你这懒家伙，家里没吃的没穿的，你必须挣钱回来。如果今天你不把全部火柴卖完，就别回来。是一
我该怎么办呢？酸样，我才不要跟他一起玩呢。不如我们去纵纵他。哎，好哎，走。你们好。哟，你好臭哦。咦，这样又很丑。走开，别搞了，你那里站。哎，你在这里做什么？我要买。哎，卖什么？原来是卖火柴的，卖火柴，我卖火柴。把篮子还给我。爷爷知道我给你买礼耶。火柴哦！哎呦，对不起啊，不是故意的。把我的帽子拿给我。
我也来，我也来帮忙。小雷叔叔，你好可怜哦。小孩，你这个懒小孩！婆婆，我累了，我饿了，让我进去吧。你滚开！我才迈不出去，你就永远不准回来。
很饿，我很累，谁能帮助我？这个小女孩真可怜，没有爹娘，被人欺负，冒着风雨卖火柴，喉咙喊哑了，也没有人理，好可怜哦。丫丫哦，醒醒啊，醒醒！你是谁？我是谁？我问你是谁？我是谁？你到底是谁？我是你的朋友啊。我的朋友？我没有朋友。你不认得我啦？你替我拾起这个帽子，还有这条围巾，你一定记得吧？是你送给我的啊。啊，你就是那个稻草人叔叔。对了，我就是那个稻草人。来，我们来握握手，这个朋友吧。稻草人叔叔，你为什么会变成人呢？我啊，我本来就是人呢。让我来告诉你一个故事吧。小岛住了一个年轻小伙子，身心叹息又骄傲，爸爸妈妈说话给他劝告，永远都听不到，终于气得爸爸妈妈告终了，还这小岛，哎呀咿呼啦啦啦啦啦，哎呀咿哟，终于告别了，离开了人间，还这小岛。有一天，他寂寞了天神。终于把它变成了稻草人，仅仅是过，但愿能从头再来过。爸爸妈妈对我太失望，朋友全都跑光了。咒语宝变成稻草人，虽然偶尔可以放放假，出来活动活动身体，开开口说说话，但是每次都不能超过3个小时。那么你永远都不会变回正常的人吗？如果我学会了善良帮助别人，又懂得宽恕别人，咒语就会破除，那么我就能够变成真正的人了。稻草人叔叔，你好可怜哦。唉，事到如今我才觉得当初实在太可恶了，现在我是来赎罪的，希望能够得到原谅。你饿了吗？小雪，你是个好孩子，我要送一份礼物给你。哎，放到哪里去呢？这个火柴送给你的。
可是我已经有很多火柴卖不出去了。这可不是普通的火柴，这是神奇火柴。神奇火柴？对呀，只要你换了一个火柴，你的愿望通通都会实现。真的吗？真的真的，你快试试看，你心里想要什么就许什么愿望。我名叫小雪，可是没有看过下雪，我想看看雪花。小雪，你不是说你肚子饿了吗？嗯。那再换来一根火柴呀。谢谢稻草人叔叔。小雪，你这件衣服太旧了，不如换一换吧。嗯。小雪，你好可爱呀、啊！谢谢。来，我们来跳舞。不会跳舞。哎呀，很容易啦，你跟着我跳。准备，一、二、三。诚心诚意许个愿，愿望实现在眼前。只要这微光一出现，愿望统统会实现。诚心诚意许个愿，心想事成一定会实现。只要心地善良不去骗，愿望一定会实现。火柴火柴，神奇的火柴，你烧了温暖，它给你阳光，你若寂寞它让你快乐。火柴火柴，哦，神奇的火柴，让鸟儿去中游，像鱼儿空中飞，换了火柴就能自由。火柴火柴，神奇的火柴，你烧了温暖，它给你阳光，你若寂寞它让你快乐。火柴火柴，神奇的火柴，要鸟儿水中游，像鱼儿空中飞，花了火柴就能自由。
他会剩什么的愿望吗？对呀、啊，让我买一个。谢谢。什么都没有了。哇，好大的物质啊！哇，别了，没有了。嘻嘻嘻嘻，我也不吃屎，我也不吃屎。怪的，很好玩哦。如果那个我要，爸爸，爸爸，爸爸，我回来了。我才卖不完，你还敢回来？我才全都卖完了。什么？全都卖完了？是啊。那么钱呢？我花了钱在这里，拿来！你这个好吃懒做的小孩，你比琪琪挣更多的钱，我才准你进来。杨雪，杨雪，遇到挫折别放弃哦。又考了艺术。哎，你不必说，我都知道了。我没有人钱，就没有人火柴。不怕。哎，哎，哎，啊！你又可以去卖你的火柴咯。谢谢你。你们看见吗？点亮火柴，要洋房就洋房，要汽车就汽车。哎，气死人了，气死人了！我不甘心啊！那个笨蛋啊，怎么会有那么神奇的东西呢？我一定要把那神奇火柴从那里抢过来。那怎么抢呢？嘿嘿，山人自有妙计。小鬼去哪里？把你的火柴全部送给我。为什么要送给你？为什么？因为我是世界上最漂亮、最聪明又最可爱的小女孩。你的脸蛋漂亮，可是心肠丑恶；你的脑袋聪明，可是太过骄傲了。笨蛋，你不配有这种高级神奇的东西，快给我！我不给。什么？居然有一个反抗我娇娇！不给不给，我就是不给你。好，你等着瞧。卖火柴，卖火柴。
人在叹气。婆婆，你为什么叹气呢？昨天呢，我很多天没有吃饭了，肚子很饿。今天那一周，不是却没有钱。如果我可以变一碗粥出来，就好了。婆婆，这是神奇火柴，它能帮助你实现你的愿望，拿去吧。你不是老婆婆，我不要把火柴送给你。气死我了！火柴，谁要买我的火柴？卖火。你们想干嘛？你居然不给我面子，还害得我爹歪了鼻子。外面有人不上我的当，我们一定要报仇。妈，这里那么多盒，一个人拿一盒不行了吗？哎，是哦。那我会变得最美丽、最美丽，全世界最美丽的是我。我要有很多很多金银财宝，全世界使我最富有。我要变成飞毛腿，以后撞到的人，没有人能追得上我。谁叫他们打坏主意抢别人东西，现在他们可自作自受啦。好，让我再教训教训他们。这三个小坏蛋做错事情就要承担，使点法力让他尝一尝，看看以后他们还敢不敢。嘿，有什么不敢，你能对我们怎么样，我们才不怕呢。他骄傲又自大，以为天生美丽就是他，让你尝一尝这魔法，看你以后还敢不敢自夸。嘿，你又做错小魔法是顶呱呱，所有坏蛋跑也跑不了，魔法一使，哔哩哔哩马里轰，把你变成石头，看你哪里逃。求求你吧，求求你吧，还要再不敢了。
些教训，你们是不会怕的。他是个坏蛋，只是贪心杀不了他，让你尝一尝这魔法，看你这次要哪里逃。救命啊，不要。还有这一个小坏蛋，恶作剧他都不会怕，让你尝一尝这魔法，看你以后还敢不敢。对不起对不起，我以后不敢了。小魔法是顶呱呱，所有坏蛋跑也跑不了。魔法一使，噼噼马里轰，把你变成石头，让你哪里逃。小魔法是顶呱呱，所有坏蛋跑也跑不了。魔法一使，噼噼马里轰，把你变成石头，看你哪里逃。把你变成石头，看你哪里逃。把你变成石头，看你哪里逃。大草原叔叔，悄悄、探探、皮皮，以后都不能再唱歌游戏了。对呀、啊，也不能吃，不能喝，不能走，也不能动。他们做了坏事，就有恶报。可是这样太可怜了，大草原叔叔，我求求你，把他们变回原本的样子吧。你要我放过他们？大草原叔叔，求求你。唉。小雪，你太善良了。好吧，我把他们变回人吧。哎，有人为你们求情，我就放过你们吧。一二一，上一，停停停！
什么爱撑船去啊？下雨天不能出去玩，好闷啊。每天三个也要给他们到处乱跑，乖乖的待在家里玩吧。这只咖啡猫又肥又懒惰，我才不要玩了。不玩就算了，还是看书了。拿去吧。白雪公主一点都不美。灰姑娘应该叫做丑八怪了。哥哥啊，我跟你比一比拍皮球，看谁拍得最久。哈，这个不简单，一定又是我赢了。不单只要拍得久，而且还要一边拍一边练哦。好啊，谁怕你，放马过来吧。好看啊，准备，一二三，开始。你拍一，我拍二，一只小猫上屋。不是故意像你的。
好吧，既然你向我说对不起，我就原谅你吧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苏云。对了，苏云，刚才在我家门前呜呜哭的是你吗？是的。为什么你哭得那么伤心呢？因为我的小皮球掉进学堂里了。这个小皮球是妈妈新买给我的，如果捡不回来的话，我妈妈会骂我的。哦，这个容易办，我帮你捡回来不就行了吗？是吗？那就拜托你了。等等，我有个条件，如果我帮你把皮球捡回来，那你要答应跟我做朋友哦。行，我答应你，那你快帮我把球捡回来吧。哎，让人家替你办事情时，你应该先说什么？青蛙先生，请你帮忙我。还有，你要称呼我的全名。长十分尖尖，笑洒聪明，活泼人见人爱的青蛙先生，拜托你咯。哈哈哈哈，你真是个好孩子。等等，记住，谢谢你，青蛙先生。射球射那么久还没回来呢。大山是不留金花花，我的朋友在哪里？在哪里？谁在唱歌？在这里，难听死了。我的朋友在这里。哇，素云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你唱的真好。素云，怎么你试球试的那么久啊？球跌进池塘里了，幸亏有一位新朋友替我捡起来。Hello， 这位可爱的小姑娘是谁呀？青蛙先生，她是我的妹妹，名叫格格。素云，你和谁说话啊？她是我的新朋友。新朋友在哪里呀？格格 ，Nice to meet you， 我就在你脚下。啊！滚开，滚开，快滚开！你这只丑陋的癞蛤蟆！我不是癞蛤蟆，我是青蛙。癞蛤蟆还会说话呢。不是癞蛤蟆，我是青蛙。我是长得十分英俊，笑洒聪明，活泼人见人爱，比 Carrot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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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Pig 更可爱的小青蛙。哥哥，你不必害怕，青蛙先生很善良。咦，我看见他就觉得恶心了。喂，我是你姐姐的好朋友，你应该对我有礼貌。哼，谁对一只丑陋的青蛙有礼貌？你滚开吧。素云，我们回家了。等等等等，素云，为什么要跟我做好朋友呢？请问素云哥哥，为什么回来大力关门？妈妈，快去洗手，等爸爸回来就可以吃饭了。是。哎，真是的，玩得满身大汗。素云，素云，快快开门，让我进去。谁在敲门呢？什么？我去看看。我去看，我去看。都没有人。是吗？又有人在敲门了。我去看看吧。什么事？没什么，我们还是回去吃饭吧。呀呼！啊，找东西啊！我是素云的好朋友啊。
温柔，我是素云的好朋友。记得爸爸妈妈因为小青蛙帮我把故事从池塘里捡起来，所以我答应了做朋友。素云答应人家的事要做到，小青蛙今晚上就请你在我们家里做客吧。太好了太好了，我可以和你们一起吃饭了。不不不，我才不要和这只丑陋的青蛙一起吃饭。哥哥对客人要有礼貌，小青蛙请吧。嘿嘿，那我就不客气咯。嗯，好吃好吃。房真舒服呢，谢谢你，素云。不必客气，今晚你就睡这里吧。嘿嘿，我不客气咯。不行不行，他睡了我们床，那我们睡哪里？你不喜欢和我一起睡，那你就睡在角落里吧。什么？哥哥，算了吧，爸爸说我们要尊敬客人。哼，这只丑东西啊，才不配做我们的客人呢。哎，小朋友，你说话真没礼貌。臭青蛙，大嘴巴，宿舍子弟呱呱呱，快点给我滚下船，不然的话我可不客气啊。耶耶耶，你敢对我不客气，我就向你爸妈告状去。好啦好啦，不要吵啦，时间不早了，我们睡觉吧。我不要我不要。喂，你在干什么？我比他们长得可爱多了，你才是全世界最丑的东西呀！嘿，我太懒得理你了。我要睡觉了。闹钟滴答滴，九点上床去，铺开被子摆枕头，先脱鞋袜后脱衣。衣服鞋袜都放好，早早睡觉早早起，晚安素云。晚安青蛙先生。你唱的歌真有趣。哼，一点都不有趣。丑东西起来啦，听见了吗？喂，听见了吗？讨厌死了，丑东西。起床啦起床啦。早，素云早，哥哥早。吵什么？大公鸡喔喔啼，小青蛙呱呱叫，小宝宝早早起，起来给我一个 morning kiss。 走开走开，我才不听丑东西呢。走开走开，走开呀，这样子啊，走过。青蛙先生，对不起，我妹妹这样对你。没关系。大公鸡喔喔啼，小青蛙呱呱叫，小宝宝早早起，起来给我一个 morning kiss。 哇，我就是那只青蛙。你是小青蛙？对呀，如果心地善良的小朋友不嫌弃我的外貌而肯和我做朋友的话，我会送很多很多礼物给他。素云，快告诉我你要什么礼物呢？不，不必了，爸爸说过交朋友不可以以貌取人，所以我也不要什么礼物。这样子啊。啊，哗啦啦啦下雨了，但不见一点一滴滴掉下来，噼里啪啦看什么掉下来，
可爱的玩具一个个掉下来，稀里哗啦啦啦下雨了，但不用收音也不用躲起来，噼里啪啦把双手张开，可爱的玩具统统接下来。玩具鱼多可爱多么神奇，是玩具鱼让童话多加一点乐趣，玩具鱼让乖乖小孩乐无比，玩具鱼美丽令人无法抗拒，玩具鱼多可爱多么神奇，是玩具鱼让童话多加一点乐趣，玩具鱼让乖乖小孩乐无比，玩具鱼美丽令人无法抗拒。来，淑云，带我回家。这是先生太太，昨天晚上你们这么热情地招待我，这是我的小小心意。可是这么多礼物，请你们收下吧。那就太谢谢你了。好了，那改次我再来玩吧。好啊，欢迎欢迎啊，我们非常的欢迎你。格格，一个人的丑或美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有一副善良的心肠，要记得我的话啦。素云，我要走啦，很高兴认识你这个朋友。我也一样，改次再来我家玩吧。好啊，再见。再见。没想到这只丑东西竟然变成人，早知道我该对他好一点。咦，你试试看找一个青蛙陪我啊。小青蛙，喂，小青蛙，出来吧。小青蛙，可爱的小青蛙，快快出来吧，我们做个好朋友好不好？我招呼你上我家去，吃好吃的东西，睡好睡的床。快快出来吧！正在睡觉，是谁叫我呢？我名字叫格格，是个心地善良的好孩子，特地来和你做个好朋友。格格，这个名字真难听呀！不是啊，我很可爱，我想和你做个朋友。刚才你说如果我和你做朋友，你就带我回家吃好吃的东西。是啊。好吧，我每天蹲在这里吃蚊子唱人都吃的厌食了，叫你快快出来吧。啊，你这只青蛙真丑啊。喂，你说什么？我是这附近最英俊的青蛙，大家都叫我青蛙王子呢。笑死我了，像你这样的样子还叫做青蛙王子吗？哼！喂喂喂，你不是说要把我带回家吗？青蛙先生，哥哥是你的朋友吗？是呀是呀，他说会用好吃的东西照顾我。喂，哥哥，我肚子饿了，好吃的东西在哪里呢？是吧？我又不是小狗，不吃骨头，真麻烦。那你要什么？我要吃。我要吃红烧三明清炖蚊子。什么？你这个丑八怪！哥哥，对待客人要有礼貌。妈妈，快去准备苍蝇和蚊子招呼客人吧。可是我们家里没有苍蝇和蚊子啊。我去看看。哇，太好了太好了，走吧，快吃吧。
玩笑，怎么可以让那只丑东西睡在我床上了？别这样嘛。青蛙先生，请进来吧。哥哥，你答应过让我睡舒服的床。不行，哼，你要睡就睡在角落里嘛。可是我怕冷啊，你就让我睡在被窝里吧。不行不行，滚开。你这个孩子真没有同情心。丑瓜败，闭嘴，你再吵的话我把你从窗口丢出去。起床啦！我肚子饿了，大清早睡在床上，大公鸡喔喔啼，小青蛙呱呱叫，小宝宝早早起，起来给我一个 morning kiss。 啊！这只丑东西怎么会在我床上啊？昨晚天气冷呀，所以我爬上你的床，舒舒服服的睡了一晚。咦，你不信我说声早吗？滚开吧，哥哥！我就是格格，你的好朋友青蛙啦。不，我没有这么丑的朋友。哎呀，见我长得丑样，你就不认人了？喂，我请你吃好吃的东西，睡舒服的床，现在你要报答我，快快送我礼物吧。没有，你的心肠坏，我不送。你要我送，我偏不送。哥哥，快住手！这是谁呀？先生太太，我就是你们女儿格格的好朋友啊！不是不是，我没有这么丑的朋友。你们的女儿眼睛长在头顶上，以为自己很美丽，却笑别人丑，活该，她永远没有朋友。你如果还不停手的话，后果可谓后悔哟。哼，你捉弄我，我才不会放过你啊。啊！只怪他自己太无理，常常取笑别人丑，现在自己也变成丑东西啦。小朋友，种豆得豆，种瓜得瓜，你们可千万别学他喽。骄傲的小青蛙，呱呱呱呱呱呱。
谁都要自己填，不管是好的坏的有理无理还是你的脸。接受了考验，经过了磨练，未来一定有财富的天。不论是是非对和错都要去体验，不管是好的坏的有理无理还是你的脸。他接受了磨练，经过了时间，未来人生是终点。童话的天空让你日子过得甜，生活在七彩的世界天天在笑颜。童话的天空让你知识更加尖，生活更有色彩在幸福天空流连。